谢我们胡歌。那这首歌呢，就是它原版是那种俏皮可爱的嘛，我就想我听到这首歌的感觉，就是给我感觉就是一个一个很随性的小姐姐，然后她在那种酒馆或者客栈里面轻轻的摇动着她的嗓子，然后非常慵懒的唱着这首歌，就天外下着小雨，然后呢就下着那种，然后就是很慵懒的去唱这首歌，就是我对这首歌的理解，所以我就把它唱成这种风格。